戏不散，大唐就不会亡。那就再唱下去吧。到底是人活进了戏里，还是戏本就因人而在？为何执意要起兵戈之祸？这把剑我本不想沾血，且让你们体会杀戮之苦。你来了。戏还没演完吗？汤已经灭了，天下易主，救性不存，你还能为何而战？大唐之命系于斯民，人在则唐不灭。天下是苍生的天下，梁还是唐，这两个字重要吗？大唐福泽万民，逆贼杀戮无道，如何相提并论？你将功成万骨枯，总有人要在阴影里背负罪孽。你那戏里的唐，真是你心中所念的唐吗？戏仍未终了，而戏中之人早已不止你我。
PlayStation。